喂，这个够好用哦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申浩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最近呢，我就发现到五个非常实用的 tips，这五个 tips 呢，平时你不怎么会去用，可是当你用了过后呢，你会发现到这个 tip 非常的好用。在还没有开始之前，请容许我打一个小广告。小 TV 会一直更新关于 MacBook 和 MacOS 的使用小技巧，对这方面的资讯感兴趣的话，欢迎你订阅和关注小 TV。那我们开始吧。这是我们的 login screen 哦，这一个东西呢原本是没有的。我们要如何更改或者添加呢？我们可以这样子做。首先按 command space， 然后输入 terminal， 然后再输入这一段文字。我们在这个 enter here 这里改成我们要的字就好了。例如我可以写我很帅。然后 enter， 这里就要你输入你自己的 password， 是 admin 的 password 哦。输入完过后，我们就按 lock screen。按了 lock screen 过后，你就可以看到这边显示的这个文字了。我们的 macOS update 呢是每七天就会帮你做一次检查，如果你想要更改这时间的话呢，其实你可以这样子做，按 command space。然后输入 terminal， 然后输入这一个字，这个号码就是它多少天做一次 check in， 你可以把它选成一天、7天或者是10天，假设你选择5天的话，然后按 enter 就可以了，它就会每5天就给你做一次 check in。有时候我们在写英文字的时候啊，可能会不太熟悉这个字怎么写。如果你知道一些开头的话，就会比较容易了。好像 television， 我们选择 TE， 然后按 FM F5， 它就会显示出这可能会有的字，会比较轻松容易。我相信大家都知道哦。那我们选择这个图片过后，然后按 space， 就可以看到这样子的 preview。可是如果当我们选择多个图片的话，然后我们再按 space。我们可以在左上角这边看到这一个东西哦，我们可以看到看左看右的这个图片，而且我们也可以看到这一个 icon， 点击它的话，你就可以看到你刚刚所选择的全部的图片，又或者是你可以按 command enter， 就可以看到这些啦。我们可以在我们的 Finder 这边整理这个快捷键哦。有些快捷键是有使用的，有些快捷键是没有什么用的，所以我们可以这边按 right click， 然后选择 customize toolbar， 在这边我们可以选择我们想要的东西哦，好像 get info， 你可以把 get info 这个东西拉上来，然后你也可以把你不要的东西拉下来，是不是觉得很简单呢？其实 MacOS 里面有很多很多这样子的小技巧等着我们去开发。如果你有发现到什么小技巧，或者是 App， 或者是你在使用 Mac 的时候遇到什么问题的话，欢迎你留言分享给我。当然，如果你喜欢这一个影片的话，也欢迎你给我个赞，也分享给你的朋友。那我是申浩，我们下一个影片再见，拜拜。